OK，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肺支气管反侧区是在这一边，这样子拉下来到这一边，它是这一区。这边呢是主要呢就是肺的支气管有咳嗽啊、哮喘啊、呼吸道感染啊，你都可以，你都可以过来这边按这一边，然后大概是一个2分钟到5分钟。肺炎、支气管炎、咳嗽、哮喘，它都可以帮助缓解。这是它的反射区，从这一边过来到这一边。